欢笑。吉星绕，财运到，腊月时节听喜报。龙五天冲凌霄，阖家欢乐瑞气高。共迎新乐逍遥，共盼龙年金光耀。2024辽视春晚倒计时特别节目《欢乐家乡年》，我是张明。大家好，我是星月。大家好，我是方亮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川。俗话说呀，26割年肉。那在腊月26这一天呢，人们要筹备过年的肉食，寓意着红红火火，富裕十足，迎接新一年丰收的到来。是的，过了腊八就是年了。26呢，也是置办年货的日子。是，丰盛的年夜饭就要陆续出锅了。哈，也不知道大家伙的年货都置办好了没有啊？哎呀，看到大家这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啊，我再想问问大伙儿，想不想在咱们欢乐家乡年的现场带点年货回去呀？那今天啊，其实不光有我们几位带着大家一起带年货回家，还有咱们辽视春晚的嘉宾跟着大家一起置办美味的年货。哎，美味盛宴，欢笑连连，尽在。曹丽丽，现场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大兵啊，大家好。看出来今天人山人海这气势了吧？太好了！因为今天我们给大伙儿请来了两位咖星，两位咖星啊！那你看，那不用咱俩不都来了吗？比咱俩还火吗？啊？谁还有比咱俩火的吗？哎，我们让大伙儿猜一下，大兵这样，你演一下。你那神色，大伙儿猜出来是谁了吗？还有一个人呢。没错，有请宋小宝、杨树林。过年好！过年好！看出来家乡人民的热情了，是不是？看出来了，太热情了，底下还有举牌的，是不是？说杨树林最帅。今天咱们这个大吉呀、啊，先给人整点好吃的，对，行吗？走走走走走，过大吉呗，咱们先过大吉，那你看老轻松了。我跟你说呀，嗯，外地人就特别特别喜欢咱们东北这个大吉，讲究得来点尝一尝哈，有煮熟的，哎呀，热乎的，刚来的，饿了是吧？我一天没吃饭，一天没吃饭，尝一个。咋样啊？行吗？这味儿真好吃。这个味儿你尝尝啊，这个行吗？这行香了，这味儿出来尝尝，这咋样？烂乎乎这炖的，好吃啊！手擀面来一口吧。嗯，手擀面了，我来一小口吧。来那个拿个匙儿给泡点汤。哎呦，多了，你准备好。好，林林要说宝哥吃面呢，对，那在咱们辽台呢。哎呀，差点缺点辣，缺点辣根儿啊，差点辣根儿就别来了啊！没整辣根儿啊？大伙儿都知道宝哥吃面差辣根儿。咋样？这晕倒，晕倒！哎呀，这位是咱们非常著名的画家，画马是一绝。哦，这有什么寓意吗？我这次国画马，象征着新的龙年蒸蒸日上，马到功成。太好，太好。这个寓意特别好。马到成功，龙马精神，龙马精神，好不好？啊，你注意到这个是啥没？海参穿白肉，海参穿白肉，这个真没吃过。海参穿白肉，不是原来吧？海参炒面里边没有海参，对不对？对呀。完了，烤串海参里边也没有海参，对呀。这回海参穿白肉，宝哥，你觉得他是不是忽悠你？这回我没看着海参呢，目前。你找找，找找来，你晃了晃了，看晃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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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有啥不？这叫龙年打造全新时尚，海参白肉酸菜血肠。新时尚，哎呦，尝尝啥味儿？够了够了，你得整点大米饭。咱们终于让小宝哥在我们春晚的舞台上实现海参自由了。哎呀妈，绝了！哎呀妈，香啊！有没有纸给擦嘴巴？来，一吃一个不吱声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绝了，好了好了，这么好吃呢？宝贝儿，大家分酸菜啊！对，来来，这个酸菜不一般，这啥呢？这是海参穿白肉酸菜。来了来，来，我把海参都给你们盛出来了啊！哎，我看一下叫。宝贝儿，真像我一点肉啊！慢慢点，捞海参呢？慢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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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片肉，一片肉，慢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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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要来块肉，对，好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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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记得两位真的是第三次来到我们欢乐家乡年的现场，觉得今年咱们这个现场有什么不一样吗？我就觉得现场的氛围今天造营造的热点好，是不是？咱就接地气儿，大家
都能参与进来。其实这也是大家的渴望。对，不光在舞台上看你们演出，特别期待能跟你们近距离接触。这不就接触上了吗？这都。素玲每年其实春节这阵也是都特别忙、啊、嗯，平时春节的时候是不是跟家人一块过年？对，每年也都回老家去过年。回老家过年、嗯、今天在大集上吃那些东西，吃是不是也在过年期间也是吃？对呀、啊、这真的就是我们铁岭老家的吗？哎呀太好了、哦、对对对。宝哥给咱们大伙分享一下这个最喜欢的一道家乡菜吧，给全国的观众朋友们分享。最喜欢的一道家乡菜，其实说实话啊、哦、就是我们平时出差的时候也多，嗯，在外地待个四五天以后几乎就不想吃东西了。最想吃的我就是刚才咱们吃的对酸菜白肉，酸菜白肉放血肠，嗯，哎，有条件再放个海参也挺好。你俩这忙，准备年货啊，给家里。嗯，这没时间呢，现在。大兵，你老说过年想宝哥，过年想宝哥。啊。完了，这时候问我问宝哥有没有年货。他是过年想宝哥，宝哥开个车来拉年货，让你过。啊，对，过年想宝哥，宝哥开个车来自大兵拉年货。对。其实咱们东北呀、啊，回到家也是咱们东北就这些特色，对，装走的也是这些特色，实际上还不如轻手利脚回家吃，吃完就走，挺好。谁也别给谁添麻烦。我就是怕给宝哥添麻烦，我才没送呢。哥不嫌麻烦，我不怕麻烦。对，你知道平时宝哥跟树林他俩歌唱的特别好，你知道吗？是，哎，我真的是没听过呢。大伙儿听过没听过他们俩现场唱歌？想不想听一下？咱们做个小互动，这样、啊、就一个人唱歌，一个人猜。旁边的这位戴上耳机哼哼，啊、对，哦、啊，看看他能不能通过旋律判断出来你唱的是哪首歌。那就得我唱了，测试一下，我唱了，你猜吧。行，你唱啊。我的曲库没有几首歌，就哼哼啊，唱歌词有的时候。这个是我送的啊，是吧？来来来，哎呀，来一车，一车够不够？对，一车不够，再来一车。你看看，实惠吧？来来来，这还有单独送的呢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是我们辽宁长海县的野生大海参，送给宝哥。想吃海参来辽宁，我们让你海参自由，好不好？哎呀，太好了！这给您放车里。完了，那个树林哥那还有对，这就是树林哥的今天的组合，酸菜。也行，咱俩搁家，咱俩一会儿炖吧。那么，宝哥，咱们祝福一下我们家人吧，好不好？一起拜个年，祝大家龙年大吉，万事如意。海参管够，腊月29，我们辽视春晚不见不散。好，祝大家龙年事业如虎添翼，财运如虹贯日。庆年，年年。
大家晚上好，我是主持人王博。刚才的节目精彩吗？请大声地告诉我。好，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释小龙。小龙，你是从几岁啊开始拍电影的？第一部戏应该是5岁的时候吧，5岁左右。你还记着你拍的第一部影片的名字吗？旋风小子。其实那个时候还不太懂，因为太小了，然后每天就在现场，大人让做什么，怎么演，怎么打，然后我就照着去做。那到现在为止哈，一共大概拍了多少部影片？哇，还真没有算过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做一个测试，这里面呢有几个剧照，看到剧照之后呢，你要说一下电影的名称，然后当时是什么时间上映的啊？满满的回忆，来这个，好，给你看一下。这个就是第一个戏《旋风小子》。旋风小子。对，上映的时间啊？对，你还记得吗？那估计有点够呛，随便推算一下吧，可能是96年。94年。啊，94年。94年。好，我们第二个剧照。这个呢？啊，这个是钟国龙。钟国龙。对。这个时候是什么时间上映的？95年。对，1995年。95年上的。来，继续。来看一下剧照。啊，龙在少林。特别冷的北京，在路边吃面，吃，我还记得吃的是泡面，还要给我们吹这个脸上的这个灰，你说这都吹到碗里了怎么吃？你们当时拍戏的时候有家长陪伴吗？我是师兄，少文是妈妈陪的。这个是96年，96年上映的。那能不能给我们简单透露一下，在今年辽视春晚当中给我们带来一个什么样的节目？简单透露啊，就是有我。这个你认识吗？这个是什么肉啊？杀猪菜啊！我是早上我们一锅炖出来杀猪菜，这个放开吃真的。你拌一下，你拌一下，你不要太斯文。但那你得东北人豪放的吃。你要尝一下吗？你先吃，你先来。对，然后配上酸菜。可以站在这儿一直吃，不用走了。这个是什么？知道吗？这个必须知道啊！哎呀，太谢谢，先尝一尝。好，这个是师傅锅包肉，锅包肉特别受欢迎的一道名菜。它那个酸酸甜甜的，然后里面这个肉也很有嚼劲。来来来，我们接着逛。哇，这个手艺很棒。对，这个怎么有点像小龙呢？哎，我可以拍一张照吗？可以。我发给那个少文，我先拍一张照。我帮你举着。少文，我现在在沈阳参加节目，然后这边一个大师捏的这个，是按照我们小时候的这个面塑，我觉得好可爱啊！我是沈阳第四代面塑，就是鱼翅面人啊，传承人，传承人。2016年的时候，我在故宫现场给德国总理默克尔做的肖像，哇！太厉害，很牛！你是看到它，然后马上就能捏出来吗？基本是这样。你看说话的窗口，基本上就造型基本哇！老师，这个我们今天可不可以拿走？可以拿走，因为送给小龙。小龙，哎呀，谢谢老师，非常感谢。太棒了！太棒了！好，我也替少文谢谢你。谢谢，感谢，感谢。这个旅游可老火了，是不是？你作为咱东北人，推荐点咱们东北特色的吃的玩的，比如说冰雪呀，
比如说咱们这个沈阳的美食鸡架啊，嗯，还有各种烧烤啊。你别光说了解是吧，咱玩个小游戏啊，看你对咱们这个东北的东西到底了解多少，你能联想到咱东北什么玩意儿，一眼就看出来了。别提示我，我知道。哎呀妈呀，我得装着吗？不知道吗？哎呀，这个挺难的，对不对？哎，这是啥呢？嗯，火烧。对，我一打你的鼓掌。这个难度系数比较低啊。来下一个，一个铁链啊，还有衬衫。哎，哎呀，这是啥玩意？铁布衫。你看还有个领带，是不是？铁领带。哎，不是不是，衬衫铁，差不点就对了，铁领。哎，这我都没看明白，这是铁岭蒜，这是啥玩意儿？是蒜呢，酸酸菜呀、啊！哎，这能对吗？这不柴火吗？来，你们痛快把这个咱们春晚倒计时导演找来，我削他一顿来。这也算，黑桃尖儿、树叶、鸡蛋，这挺难吧？这回你们嘴快呀、啊！我去。这回你们嘴快呀、啊！哎，他真厉害哈、啊！哎，看见没？你看见没有？蛋进入这个洞了。我寻思这是戒，我寻思这是戒指呢。来，谁整的？这是草吗？这不树叶吗？多亏我哥聪明。那你咋没猜丹东草花呢？雪阳就四个字了。啊？游戏可以结束了。我是个摆设呗。我看来了，峰哥就负责懵。我反应挺快，腿慢。啊，对。音乐放起来，来一起吧，好不好？会了。叮叮叮叮当当叮当叮叮叮当当当。到了。随风跟着飘。左。转。好像。叮当当叮当叮叮叮当当当。然后你换。左。千山光明山玉龙湖，大哥你在这干啥呢？不是，我盘点一下咱们辽宁有哪些这个景点。哎呀，不得不说辽宁真的是有山有水呀、啊、那可不，山水林田湖草沙，咱们辽宁的生态场景是一应俱全，俘获了无数游客们的心呐、啊、没错，咱们辽宁啊有山有海有平原、嗯、广袤的自然资源还有独特的个性特征，孕育出了无数优秀的辽宁儿女。而且、啊、咱们辽宁人热情好客，厚道实在、嗯、对，山海有情人更有情。那当然，就像咱们辽宁的宣传语，山海有情天辽地宁，正是辽宁人民向五湖四海的宾客发出的热情邀约。今天请到了一个我非常喜欢的一位小朋友，掌声有请蒋龙。各位辽宁卫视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过年好，我是蒋龙。蒋龙，大家表面上觉得他是一个喜剧人，其实呢，他还是一位音乐人，这个大家知道吗？我也刚知道，对，你也是刚知道吗？对，我也是刚知道。去年一年都忙啥呢？咋才回来呢？回来的晚不如回来的巧嘛。怎么呢？关键时刻过年时候必须回来送祝福嘛。今天我请来了两位特殊的来宾，一位是满族乐器的演奏家，一位是这个满族乐器的修复者。有请我们两位优秀的老师来到舞台之上，有请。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弹琴的老师呢，他的名字叫做恩特和达。来，这个拿着这个我不知道是什么乐器的这个老师呢，他的名字叫迪丽热巴。我们讲这个叫迪丽努尔。来，两位老师给咱们带来的作品叫做什么呢？亲朋好友来相聚，用满语说叫乌什嘎干伊赞。来到了辽代，亲朋好友们来相聚，今天来到这里。好，好，
简单的两样乐器特别有气势，这一点不简单，我觉得。来来来，老师，这个乐器叫什么？这个叫莫克尼。莫克尼，那个您拨一下这个。这个是您嘴里发出声音，还是它特有的声音？它自己没有声音。哦，没有声音。它靠口腔。口腔的共鸣，你需要试一下吗？可以啊，可以。这又像指甲刀了，这个。但是一定要小心，如果不小心的话，它就不叫莫克尼了，它就刻我牙，它就刻牙了。我给大家弄吹一首《亲朋好友来相聚》，谢谢。哎，刻牙，还是刻牙，这是刻牙了，听到刻牙声了。这个乐器，它非常非常考验锻造和冶炼的工艺，它在上千年前就已经具备了这种精度，所以古人也有一颗摇滚的心。咱们来听听摇滚不摇滚？哎，哇哦！老师，我对你那个琴这个感兴趣，叫什么名？这个乐器叫竹儿格。竹儿格，小龙试一试吗？竹儿格，竹儿格，试一试，试一试。竹儿根，竹儿根。哎，不错。哎，指弹的伴儿出来了，来。是，一、二、三，走。噔哒哒哒滴哒哒哒哒，噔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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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哈哈哈！一阵大动静，合作的好不好？谢谢两位老师，谢谢，谢谢。这个是完全都是手艺人，过年的庙会里面也会有这样的小摊儿啊，做这些糖人什么的。其实小朋友特别盼这种。其实你说现在什么是年味儿啊？我觉得很多的这种就是非遗传承的，能让我们感受到这种浓浓的年的味道。是的，那个龙尾我留着你来画。哇，这个是一飞冲天呀、啊！这个。现在得麻烦您来把龙的眼睛剪上。好，怎么点？这个位置剪一下就可以。好，再在这儿剪一下。在这儿。对。非常好，哇，好可爱啊！这个龙，对，这是龙头，好可爱。咱们从龙年的开头就开始甜甜蜜蜜。您这个做这个糖人多长时间了？我们这个糖人呢，传承有200多年历史了。我到我这儿已经是第五代了。这个，咱要先起一下，这会儿就要麻烦您来把龙尾。你来最关键的一步，龙尾，这叫从年头，咱要甜到年尾。哎。画一个椭圆形就可以，把它甩出去。哎呀，好，没关系，你这个尾巴很萌啊。老师，这个一个大概多少钱啊？这一个就贵了。贵了。这个您画的一个剪睛，然后画的龙尾，可以说这个是无价的。咱是给大家送上甜蜜祝福。哇，哎呀，太帅了。好，谢谢。哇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我不能瞎说，我不知道，所以这个是看的是不是特别精致？其实我了解也不多，但是呢，我知道它是我们的非遗掐丝珐琅，对，掐丝珐琅。我是传承人，刘涛老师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这个就是挺有一个代表性的，它是红山文化，它也是玉猪龙，经过我们现代传统的一个工艺掐丝珐琅制作而成的。正常景泰蓝它是需要烧制的，然后我们今天大家所看到的这些是不需要烧制的。那是怎么制成的呢？请刘涛老师可以做一下简短的一个互动啊，参与一下，感受一下是怎么制作的，是吧？希望这事儿我能干好。我们需要用到这个刮刀，去把上面这个颜色填充在这一片翅膀上面。这样。对，这样就可以。这样。对，然后慢慢的去填充。它的这个还得特别均匀吧？对。但是我填的有点太满了。很完美了。嗯。你看，哎，就是你挑什么呢？
正好你来了，明哥，你看看啊，这不快过年了吗？是啊，我准备邀请几位南方的朋友来咱们大辽宁玩一玩，走一走哈。好主意。那来了，咱们不得买点好喝，招待招待客人们吗？那是肯定的，尤其是客人来了，我跟你说，一定咱们得把最好的东西拿出来招待客人，得让南方朋友感受一下咱们辽宁人的热情。那是必须的哈，就是咱们辽宁的特产，那实在是太多了。确实太多了，刚才我一看啊，都没看过来啊，挑的我那是眼花缭乱，真不知道带点什么好。不能光是吃啊，你还得奉上点礼物啊。这个礼物就是咱们腊月29的辽视春晚，对不对，朋友们？对不对？我们辽视春晚哪天播呀？哪天啊？行啊，咱们观众哈，不愧是我们辽视春晚的铁杆粉丝。辽宁呢，孕育了无数优秀的儿女，每年的腊月29。他们用辽宁人特有的幽默和智慧，也带着满满的笑声和祝福返回家乡，向全国展现了属于辽宁人自己的风采。当然了，今天是腊月26，许多来自于全国各地的嘉宾朋友们，他们早早的就来到了我们欢乐家乡年的现场，我们赶快去感受一下现场的热闹氛围吧。中街冰点，全国人都知道中街冰棍好吃。好吃，真的真的，是不是好？好吃，太好，你说两句呗。好光吃啊！辽宁两条的宫廷御用面，也是我们辽宁三宝之一。我们辽宁特色文化名片，就是我们保卫的辽宴。这旁边我看这还有毛笔，这些字是您写的？是我写的，字呢我事先写了，写了之后呢有两个字啊都留了一笔。是姐姐的，你帮她先拿着行吗？要不我帮她拿着。啊，这哎呀，高磊，吃的味道咋样啊？看谁来。哎呀，弟弟呀、啊，味道怎么样？味道特别好。刚才都吃啥好吃的了？我一直都没说话，一直在吃，是一个不吱声啊。哎，那我觉得啊，其实啊，我们今天这个大集里真的是好吃的特别多，但是有几样特色你们肯定还没尝过呢。咱们溜达溜达，走起来呗。哎、走，来了，我们这边请。必须得介绍一下，这是咱们辽宁十大名宴之一的香平宴。刘大师啊，这是咱们国宝级的辽菜大师刘敬前大师。我们辽阳啊，古称香平，香平宴是根据我明清时候的古八景，什么龙王跃肚啊、玉凤迁都啊，根据我们菜品的完美一个结合，既有故事，还有历史文化，还传承了我们的烹调技艺。就两个字儿，漂亮。二位，请逐一品尝，尝过之后，要告诉大家，您觉得这道菜的原料究竟是个啥？咱们也看到了，我们对面啊，现在有一个购物车，里面有满满的礼品啊。如果咱们老师品尝出了正确的食材，这些购物车里面的礼品，哎，都是咱们二位老师的。主料食材什么做的？就是面，这个白的，这个白的是肥肉。郭老师猜对了。这是我们辽宁的地方菜，叫冰酥白肉。来，咱们看看第二道菜啊。得问问主料是什么。就是那个百合，好像。哎呦，高手。看看人家一下子就吃出来了。这个没有，没高手。是的，是百合。这叫。你也别说，我就觉得。王洋吧，你就跟着吃就得了。对，我也是百合。来吧，这个叫翡翠百合。这道菜是我们辽阳的典故，香平宴的一道主菜，叫玉凤仙都。这个是啊，鸡翅里面有香菇。美食家。第四题。你看呢？这个都能看出来。这
这葡萄是啥做的？我也想知道。他难不住你了，他就难你。那是葡萄吗？不是葡萄，肯定不是葡萄。我尝尝。冬瓜吧。啊，什么瓜？冬瓜。对。对，这菜叫赛葡萄，是用冬瓜做的。最后一个。鳕鱼，不是鳕鱼。是有鱼。这菜叫赛螃蟹，赛螃蟹像这个女士吃特别好，美容养颜。一会儿咱俩往那端走，准备推这小车，这小车全是咱们的了。刚才咱是吃也吃的不错啊，喝也喝足了，那觉得我们辽宁怎么样？太热情了。那觉得我们这些辽宁人怎么样？辽宁人怎么样？好，洋洋啊，咱们辽宁的菜怎么样？接下来的时候，咱们给电视前的观众朋友们，咱们拜个早年吧，好不好？在新春到来之际，祝愿咱们每个人心想事成，健健康康。咱们一起，祝您万事如意。哎呀，金饺子！哇，酸菜馅饺子！哎呀，哎呀，哇，哎呀，对。好吃吗？好吃，嗯，对对对，还行。你看现在很多年轻人吧，不会拿公筷吧？对。但是呢，全家人聚在一块过年呢，别还是要手工包个饺子，手工包饺子感觉最好。对，家里人一定有过年的味儿，一定家里人一起在电视机前包饺子吃，最好还是用这个，对吧？饺子粉，专业饺子粉。老师，哎呦，老师，哎，来来来，你，哎呀，是是，再给我留一个，我。对，哎呀，被拿走。好，今天好，今天，谢谢谢谢谢谢。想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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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行，再见，咱们回来。行行，换一下。行，我唱你猜。不信，对对对对，来人。行行行，咱俩这个默契还能猜不出来？欢乐家乡年用哪个字？用龙字吧。龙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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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龙，好不好？好。龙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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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龙浪，干洒热血写春秋，上干洒热血写春秋，浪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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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给你个机会，五秒钟，你猜唱的是啥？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请回答。兄弟，放弃吧，新贵妃醉酒。好，咱俩这个默契还能猜出来？这样，我们听一下原唱，好吧？好，来，请放原唱。老老老老老老老！哇，这太难了。歌名就铡美案选段，铡美案选段。对，我们两位嘉宾玩得很开心，我们现场观众配合得很开心，为你们准备了很多的礼品，你们两个我都给你备好了。这个礼品呢，今天借着你们两个的手发给现场观众。好啊，好不好？来，大家想不想？谢谢，过年了，高兴的过年，全来大家发礼物喽！新年快乐，喝点酸奶了，新年快乐，喝点酸奶吧，来吧，来吧，来吧。接下来给大家透露一个小秘密，小花啊，心灵手巧，来吧，上才艺，哈哈，噔噔噔，来，大家看看怎么样？怎么样？真捧场哈！啊，小川这作品相当可以啊，了得了得！剪窗花、贴窗花才有年味儿。腊月二十六了，真快啊，哎！这农历新年的脚步是越来越近了啊！嗯，很多漂泊在外的游子们都纷纷踏上了回家之路。记得工作再怎么忙，咱也得回家过年。说的太对了，春节啊是一种难以言表的情感链接，是那份家的温馨在心间回荡。而今天呢，有几位辽视春晚的嘉宾也回到了咱们欢乐家乡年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春晚嘉宾回家啦！回家啦！
谢谢谢谢，嗯，谢谢。哎呦我，东北黏糊的老东西，真的好吃。集合喽！集合喽！春晚倒计时，欢乐加乡邻。刚才呢，我们五位嘉宾呢，在咱们这个大集上啊，逛也逛了，吃也吃了，是吧？咱必须得坐下来，咱们得好好聊一聊。这次来咱们辽视春晚，各位带来了一个什么样的作品呢？看，我们是小品，元素丰富的小品啊，就到这儿了啊。咱就展现我们沈阳的人好客、热情。咱们用一个最简短的方式来谈一谈各位对咱们辽视的印象吧。第一个人一个字，第二个人两个字，满，满，满。来到辽视春晚，它是满足了我一个愿望。第一次来到咱们辽视春晚，所以说我认为作为一个喜剧演员，嗯，到今天我完满了。我就想的比较直白，就是好看，好看，这是很多的观众对咱们辽视春晚一个最真实的印象。对，嗯，来，庆哥，真好看，真好看，好搞笑，啊，好搞笑，是的。来吧，瑞姐，收视率高，这是一下子收到了我们的骄傲的点上了。五个字啊，五个字，永远在期待。哎，这也说到点子上了哈。我相信呢，电视前的观众朋友们也很期待啊，期待什么呢？期待能得到的你们一份祝福。这龙年也快到了，给电视前的家人们、观众朋友们，咱拜个年吧。辽宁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过年好！我将给各位介绍五位我们辽视春晚的好朋友，掌声欢迎我身边的五位老师。这是面条，象征着长寿，长寿面吗？长寿面。食欲啊！我跟你说，加点这小豆肯定好吃。嗯，非常好吃，非常筋道。嗯，这个玛瑙又有。那么在2016年呢，我们这个阜新玛瑙呢，也被列入了世界玛瑙之都的称号。我们玛瑙的饰品不仅它的外观精美，还有很多的功效。石头是产在咱们阜新是吧？是的，我们的辽宁阜新当地产的水草玛瑙，红油草。看到那个花纹，它像水草一样的，它是天然形成在里面的啊！你看这个鬼斧神工多么的厉害！对对对，我觉得像画上去的。送美味老师，因为我们家乡特产啊，我们水草玛瑙。五位选出一位老师，根据指定歌词拉长音，其余四位老师运球并绕过障碍物，将球放进小筐里，声音停止，游戏结束。接下来呢，站在我身边的这位耀红老师。即将用他的气息撑住整场比赛，你可以吗？来吧，为你加油，为你打气。两组选手做好准备，三、二、一。所有的来宾给姚红老师热烈的掌声。这个情操高远的唱了这么长时间竟然没缺氧啊。哎，差不多了。姚红老师脸有点绿。哎呀，姚红老师还没玩过瘾呢，没唱过瘾。奖都没有了。姚红老师临时当成了裁判。裁判来看一下，来。多少个啊？奖励。13、14、15、16。停了，太棒了。白干了。没有没有，非常的开心。这个新年了吧。我们五位老师以歌唱著称，你们用歌声来表达心情，好不好？好的。我的东方有一条龙，它的名字就叫中国。我的东方有一群人，它的名字就叫中国。新年快乐！金兔辞旧岁。龙接春来，新春迎紫气，龙年喜洋洋。一种丰盈的春联，把美好的祝愿写在纸上，象征着家庭红红火火。一碗热乎的饺子，将全家幸福包在馅儿里，寓意着家庭团团圆圆。
2024辽视春晚倒计时特别节目《欢乐家乡年》第四期到这里就要结束了，记得明天晚上同一时间我们不见不散。让我们一起倒数，距离辽视春晚播出还有3天。锁定辽宁卫视，这里惊喜不断，欢笑连连，《欢乐家乡年》，辽视太春晚。